正不为辞，无正不为悲。真修的人才是有真智慧、真慈悲。任何人在修心当中有不纯、不恒，都没有可能达到正慈悲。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佛早班车。师父说，在这里，师父再提醒大家，八正道就是正见、正思维、正念、正语、正业、正命、正精进、正定。接下来让我们看几则精彩的同修分享吧。首先，这位同修分享到一则简短灵验分享。昨天我在洗碗的时候不小心把手指割破了，心想没事儿，就当是消灾。但是转念一想，伤口暴露在空气中很容易感染细菌。今天早上发现伤口还没有粘合住，于是在小佛台前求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保佑我的手指上的伤口快点愈合，我怕感染到细菌。求完了，大约过了一两个小时，伤口处好像不痛了。下午几次洗手，伤口也没痛。刚刚看了一下，伤口已经愈合住了。真的感恩大慈大悲的观世音菩萨，孩子叫母亲，母亲听得见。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道，尊敬的师兄们，你们辛苦了。我分享一下，刚才我的右眼看东西发黑，往右边看都是一道一道的黑白波浪，眼睛看不清楚东西了。我在心里跟菩萨说，十日给两张。几分钟后症状消失了，太神奇了，感恩菩萨慈悲，感恩护法菩萨慈悲。感恩同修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端午节前的一天，我需要上传面试用的语音软件，录制后我点了收听，可却是重音，声音是抖的，像山谷的回音。我就念大悲咒，听师父的法会录音，结果再听很快就正常了。观世音菩萨有求必应，真实不虚。今天是端午节，上完早香，我打开手机，出现页面问题。我心里想，哎呀，麻烦了，怎么法不施呢？实在不行就许个愿吧。没想到手机页面很快就一转，忘记什么内容了，打了勾，点下一步就正常了。观世音菩萨真的太慈悲了。这种情况在多年前也出现过，当时我去美国参加法会，用电脑登录填写什么入境表之类的，我不论怎么勾都是错，总是无法进入下一步。因为学佛，因为念经，我是观世音菩萨的孩子，孩子心里想什么，妈妈能不知道吗？感恩菩萨慈悲保佑，很快多出一个选项。如果怎么填都进不了下一页，那就选这里吧。我勾了一个选项，神奇的事情发生了，页面跳到了下一步，我顺利的填写成功。感恩师兄的分享。这位同修分享到，昨晚听了一位同修关于平等心、分别心的分享，很有感触。师父的白话佛法视频中的故事贫女乞斋告诉我们，要有平等心，不要有分别心，字面意思理解，可是实际修行中我却没有关照自己的内心。今天上早香之前，突然领悟到自己正在犯这个没有平等心的过错。最近我在和一位同修沟通交流中，发现同修很内向，基本不太主动告诉情况，我着急，于是在不知不觉中就对同修起了不平等心，和他人聊起来也是埋怨的口气，自己也有想到这样不好，但是一直没改，因为自己没有内观自心，不知道自己问题的根源。听了这位同修的分享，才发觉自己的问题所在，同时还发现自己对另一位同修也有类似的想法。当我起了分别心、不平等心对待他人时，意念的负能量
也在传递给对方，这样的有心交流沟通，谈何慈悲大爱呀？学佛修心，真正修的是自己的一颗心。师父的白话佛法，除了好好读、好好学，更重要的是必须要在自己的身口意上去运用，而不是用佛理佛法去找别人的毛病，否则自己依旧会造业。领悟到这点，于是上香，我马上向菩萨忏悔自己对他人的不平等心的业障，念了礼佛大忏悔文七遍，香马上打卷了。我知道了自己的反思是对的，菩萨原谅了我这个知错愿意改的孩子。感恩菩萨慈悲，感恩恩师的教诲，感恩所有的一切，分享出来共勉之。分享结束，如果有不如理不如法之处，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原谅。同修自己的业障自己背，不让师父背，不让师兄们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听师父讲一个小故事吧。如果我们每个人都揪住别人的缺点，一时的错误不放，别人也会这么对待你的。有一个妻子正在厨房炒菜，她丈夫在旁边一直喋喋不休地说，哎，慢一点呀、啊，你小心啊，火太大了，赶快把菜翻过来啦！哎呀，快铲起来了，你油放的太多了，哎，你能不能把豆腐铲平一点呢？他太太脱口而出，我烧菜还是你烧菜，我懂还是你懂啊？太太，你当然懂了。丈夫平静地说，我只是想让你知道，我在开车的时候，你在边上喋喋不休，我的感觉是怎么样的。世界上没有真正的完人，对别人的宽容其实就是对自己的宽容。一个善念可能会让你流芳百世，所以念中之善是人的基础啊！所以我们不管碰到什么事情，先要把人往好的地方想，那是人生成功的基础。所以人一个善念在天堂，一个恶念在地狱，决定了你一生的成败和苦乐呀。感恩菩萨，感恩师父。在今天节目的最后，让我们再一起听师父的几句佛言佛语。保持正念很重要，阻止恶业有成效。好好学习八正道，正信正念最重要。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学佛早班车的内容，希望每个人都可以元气满满迎接每一天，加油吧学佛人。同时也期待明天同一时间与您在这里再次相会。Thank you.